7月15日，于晓光酒后抱着女孩子的画面引起热议，网友议论纷纷。韩国网友更是直言，要不是秋瓷炫，于晓光根本火不起来。而随之而来，秋瓷炫的悲惨身世也被曝光。他也曾在节目中谈到自己的家庭。我也挺苦的，我有妹妹，小的时候她死了，如果我做的不好，妈妈一直都骂我，应该是你替她死。我爸爸一个人没有儿子，姥姥一直都骂我妈妈，你都不能生儿子，两千呢，现在特别想见我，我不去。或许是因为从小家庭的重男轻女，她早早出来打拼，直到遇到了于晓光一家人，就像亲生女儿一样。于晓光的父母给了秋瓷炫非常温厚的爱。有网友爆料称，于晓光秋瓷炫在北京的家是女方买的，所以称秋瓷炫下嫁也毫不为过。二人此前参加韩国综艺时，秋瓷炫也多次与老公聊起出轨的话题，并且还签了协议，若于晓光出轨离婚后的财产全归秋瓷炫所有，从中隐约可见他对婚姻不太有安全感。而网友也爆出了许多二人疑似感情破裂的佐证，不管结果如何，都希望二人过好自己的生活。